Raygun Ren Aaron， 真理 Paul Pierce， 大脑 Roger Rondo， The Big Ticket Kevin Garnett， 怒吼天尊 Rasheed Wallace， 臭脸王 Kendrick Perkins， 火车男孩 Andrew Bynum， 渔夫 Derek Fisher， 世界和平 Ron Artest， Candyman Lamar Odom， 西班牙斗士 Paul Gasol， Black Mamba Kobe Bryant。还记得这些光是念出名字就热血万分的2010 Final Game 吗？还记得湖人当年的 Triangle Offense 吗？大家好，今天欢迎来到 JB 跟你一起看篮球。今天要讲的是 Phil Jackson 发扬光大的 Triangle Offense， 那就让我们开始吧。普林斯顿 Princeton Offense 全场跑轰 Run and Gun， 三角战术 Triangle Offense， 挡拆进攻 Pick and Roll， 是过去20年间 NBA 赛场上的主流战术。但与其说他们是一个战术，更可以说是来自不同门派的篮球观念。三角战术强调的是 space 空间上的平衡， movement 球与球员的移动， versatility 强弱边的转换与半场走位的多变性。而三角战术所拿下的11冠都有一个重要的因素，就是有一个无解的进攻点 Kobe Bryant 与 Michael Jordan。 而到底是战术成就了他们，还是他们成就了战术？让我们借由三角战术的解析来找出答案吧。首先，我们来看看这两段影片。这是休斯顿火箭的进攻，而这是洛杉矶湖人的进攻。一样都是由球星终结，但你有发现场上其他四个球员都在做什么吗？火箭是四个球员都在拉开空间等球，而湖人的四个球员却是不停地在做无球挡拆与走位。而这也就是三角进攻最大的精髓，并释放 Kobe Bryant 与 Michael Jordan 无解的进攻能力。而因为三角战术是篮球观念，所以影片至少会分成三集来解释。首先是讲解 space 如何画出三角形的进攻站位。三角战术由控球运过半场后，马上把球交给侧翼启动，四号与五号位借由挡拆来到侧翼位置，接着控球马上空手走位到底角，画出第一个三角形。让我们马上来看看湖人实战的走位。有看到那个三角形了吗？而当控球运过半场后，发现侧翼无法进攻时，马上把球导传到落侧边，并与四号位一同空手走位到对侧，再次形成一个三角形。马上再来看看湖人实战的走位，又再次形成三角形。换个角度，我们再看一次，这里再次形成三角形。而三角形侧翼的位置可没有一定要Gasol来打。来看看这个 play， 一样是三角战术，你有发现是谁站到罚球线的位置吗？就是主打二号位的 Kobe。 让我们回到战术板，继续看看更多画三角形的方式。一样由控球运过半场，把球给侧翼启动，但控球并没有往同边底角跑，而是往对侧底角跑，因此球边侧翼再次把球回给弧顶，并空手走位，弧顶再次把球做转换，让三角形再次形成。马上来看看实战的运用。看到在对侧形成的三角形了吗？换上不同位置的球员，我们再看一次。由 Kobe 站在底角的三角形再次完成。那我们再来看看一个比较暴力的三角形画法，就是由侧翼运过半场后，站在45度角启动，四号位直接走中路进来要位置，形成三角形。一样由湖人球员示范给您看，这就是暴力形成的三角形。
接着这个 play 给大家看看三角形怎么形成的。大家有发现怎么出现这个三角形的吗？让我们用慢动作再看一次。关键在这边，就是用了无球挡拆，让 Rondo appears 一时之间无法正确换防，湖人也达到了三角站位的目的。三角战术的起手式就是画出一个三角形，而只要球员的默契与观念足够，三角形的画法有上千种，也是三角战术难以预设防守站位的原因。这套影片就是借由2010 Final 7的片段来分析当年主打三角战术的湖人怎么画三角。而为何这个三角形如此重要？这个三角形又是要如何运作？ Kobe 与 Jordan 又是如何得力于这个三角形？接下来会有一系列的影片来跟大家一步一步解析。对于三角战术的起手式，你有任何看法都欢迎留言与我讨论。喜欢我的影片，欢迎分享给爱篮球的朋友，也千万不要忘了按赞、订阅跟开启小铃铛。我们下一支影片见。